这个男人用风油精洗手，接着来点消毒喷雾，对面的哥们被他逼出一个喷嚏。你再来听听他是咋说的。火车是咱们这样的人能坐的吗？你看看这点啊，全是病毒，全是细菌。别看他长得平平无奇，身上的貂皮大衣却随便抓几根毛就200。打开钱包，1234567-8张银行卡，拿出来的一沓沓都是零钱，钱包满到差点拉不上拉链。土豪虽然有钱，但他却有一个要命的弱点，听不得穷字，听一次就抽风一次，每次犯病都得助手大喊一声才能把魂叫回来。和土豪坐一起的是个小哥，四川小伙，老实巴交，回他老家大包小包装，脚上解放鞋，手里揣着包，他对这包宝贵得很，检票都不肯放手，得靠嘴叼，蓬头垢面，脸上还长着颗美人痣，就是这副穷酸样让土豪十分嫌弃，穿着邋里邋遢，做事没轻没重，一看就是乡巴佬。土豪往外使劲挪，生怕沾到他的晦气，助手想让小哥让位，让自己坐得舒坦些，可小哥是个死脑筋，你说给他免费美个容，他说我这皮糙肉厚现在也挺好，你说价钱随便开，他说今年的工钱圈收到了不差钱。土豪越看越窝火，怎么这人油盐不进呢？男人虽然是土豪，但心眼一点都不好。这小哥去加热水泡面时，悄悄拿走了他的调料包和叉子。农民工想吃泡面，可叉子和调料包被无理取闹的土豪藏了起来，一番简单搜索没找着，就索性撕开一只鸡爪，挑着面条撩拨两下，直接用鸡爪当叉子吃起了泡面，分分钟填饱肚子。而土豪却开始寄生嘲讽，说他吃相难看，也不想想这都是多亏了谁。小哥没搭理，吧唧吧唧啃着鸡爪，可一个滑溜，鸡爪掉落，弄脏了土豪的裤子。男人哀嚎地站了起来，脸上写满了嫌弃，怕这个土包子一不小心再把他的貂皮弄埋汰了，便火急火燎拖给助理。他又知道我的裤子多少钱啊？12000，就这一条腿你赔得起吗？小哥当然赔不起，他一个农民工能有什么钱，只能一个劲的上手帮人整理。我把你擦的啊，刺激我哥雄性激素往出喷呢，在那块被助理一手拍开后，小哥尴尬的愣在原地，这有钱人的衣服他是不敢再碰了。夜晚所有人都陷入了沉睡，小哥拿着包离开座位，看他鬼鬼祟祟的背影，土豪越想越不对劲，往口袋一摸，完了，钱包没了。而这时小哥回来了，土豪指着他不分青红皂白一顿骂，直说钱包被他拿了。大哥，我真的没拿，我真的没拿。没等小哥反应过来，对方就开始搜他的背包，到最后只剩小哥手上的包裹，两人双双看向小哥手上的包。大哥，这个不能翻，这个真的不能翻。这是小哥上火车来的第一次反抗，而这个举动更让土豪肯定他的钱包就在这个农民工手里。只听他一声令下，助手就像对待犯人般死死抓着小哥不放。见小哥还在狡辩，土豪也跳出来帮忙，那个神秘的包裹瞬间沦为争夺的对象，只听哐当一声，包掉到了地上。我是你妈！土豪指着这个农民工说他偷了自己的钱包，争夺期间农民工紧抱着的包裹掉落在地。我是你妈！小哥他一下就扑了上去，三人很快扭打在一起，吃瓜群众不嫌事大，甚至有的直接拍起了视频。等列车长赶来，周围已经围满了人，大家都在看笑话。可等助手掀开一看，里面却是几张遗照。见状，刚才咄咄逼人的男人瞬间沉默无语，刚才众说纷纭的乘客哑口无言，空气安静的吓人。助理尴尬的抬起头，而小哥已经泣不成声，他伤心的蹲下身，将碎片拢成一团，把包裹紧抱在怀。妈，他们冤枉我，他们冤枉我。这时列车长好像在貂皮摸到了什么，掏出来居然是那个失踪的钱包，原来钱包一直都在。助理顿时羞愧万分，开始不停地向小哥道歉，众人把小哥扶起，而土豪双手合十，嘴里不停地道歉，希望能得到原谅。小哥甩开他的手，他就抽了自己几个大嘴巴子。我以前跟你也一样，也是在外边打工的，那个时候困难，睡地下室，也住过火车站，方便面我都吃不起，后来我就拼了命地赚钱，我现在有钱了，但是家没了，过年了都不知道搁哪儿过去，对不住了啊。最后他把手搭在小哥肩上，让小哥跟着自己干，他想要弥补自己犯下的错。助理一脸惊讶地看向土豪，他刚才说了穷字，却奇迹般的没有抽筋，又试了一遍还是没有，原来他从来都没病，只是因为怕穷才留下了心理障碍。带着止不住的喜悦，他激动地站上座椅，为自己的高高在上，为自己的冤枉好人向所有乘客真诚道歉，并决定请所有人喝饮料。最终小哥也被他的真诚打动，原谅了他。在一片祥和的气氛中，大家一起向新年迈进。